喜欢找个安静的地方，回忆一下童年，却被一个赖头赖脑的孩子鄙视。他一伸手掏出了他的飞机，特意放到了我的一边，然后飞了起来，还不小心踩到了我的童年。我想了想，赶紧道歉。他有些茫然，我一个电话把这片区域改成了限飞区。他的表情从得意立马变成了蒙圈，特别好玩。而后我也买了个同款飞机，当着他的面飞了起来，然后转身离开。他一定会以为刚才只是意外，攒了点钱又买了一台。哎，有钱人的快乐往往就是这么朴实无华且枯燥。